你有想过死亡降临的那一刻你会是什么感受吗？是痛苦还是悔恨？死亡降临的那一刻可能跟你想象的很不一样。今天呢，我要讲的故事呢，是来自美国宾州的 Vina Hill 他的濒死体验的故事。根据他的说法，死亡的那一刻，他只有感觉到被推出了身体之外，并没有任何痛苦的感觉。当然，今天我也会讲讲他在死后的世界看到了些什么。大家好，我是林批，欢迎来到林批说故事，让我来跟你分享新鲜事。今天我要告诉你的就是 Vina Hill 的濒死体验故事。不同的宗教对于死后的世界往往有不同的说法，像是基督教的死后世界就跟台湾传统信仰所描绘的很不相同。大多数的人呢，大概要到面临生命终结的那一天，才有机会真正看到死后的世界。而我们也只能透过某些人的经验，就是那些走过鬼门关一遭的人的经验，来了解死后的世界。今天的主角叫做 Vina Hill， 我们就叫做维纳。首先呢，我会先介绍一下他怎么样面对死亡的，接着会说说他在死后的世界看到了些什么，最后呢，则是他如何面对这样的经验。准备好了吗？那我们就开始咯。维纳希尔来自美国宾州的费城。根据他的描述呢，小时候他是个非常内向的孩子，但很喜欢跳芭蕾舞，并且呢有一个梦想，就是要成为知名的芭蕾舞者。他的父母呢是中产阶级，一开始维纳就读的是公立学校，后来呢又转到了天主教的学校。虽然如此呢，他的家里并没有强烈的宗教背景或者信仰。维纳的高中时期呢，计划了一次的校外旅行，因为维纳的父亲呢有一半的西西里血统，最后呢他们决定要去意大利。维纳非常高兴，因为这是他第一次的出国。加上呢，维纳的父母不常旅行，根本没有离开过美国，所以这一次的海外旅行对他来说意义非常的重大。And I was so happy when we all decided that that was where we're going to go. 维纳的父母通常对于出国旅行呢是没有什么兴趣的，但是这一次他们很支持，也愿意出钱，因为呢旅程都会有老师陪同。你可以想象吧，如果你才17岁，而且第一次出国就是去意大利，应该会兴奋到睡不着觉吧？维纳也是，他不但出国前几天一直没有睡觉，就连到了飞机上还很兴奋。所以当飞机终于抵达意大利的时候呢，他已经精疲力尽了。When I got off the flight, I was exhausted, and it was just daytime when we arrived. 维纳说呢，当他一下飞机，看到完全不同的文化跟不同的人，感觉呢好像是来到了另外一个星球。可是呢，这个时候他已经好几天没睡了，所以呢，他就把他妈妈带给他的维他命，加上含有咖啡因的提神药，一口气全部都吞了下去。那些药丸的数量非常的多，但是维纳就像在吃糖果一样，通通吞到嘴巴里。It would give you a jolt of energy. 从机场出来上到巴士之后呢，维纳开始觉得身体不对劲。一开始呢是皮肤有刺刺麻麻的感觉，接着呢心跳越来越快，心跳的速度呢快到他难以忍受，心脏呢好像就要从身体里跳出来了。维纳说，我记得当时我靠着椅背，心脏剧烈的跳动，声音在我耳边轰轰的作响，什么都听不到，只听到自己的心跳声。最终呢，心跳的速度达到了最高点，然后慢了下来。那一刻，维纳感到很害怕。接着呢，他就感受到了心跳停了下来。就在那一瞬间，维纳突然噗的一声从身体里弹了出来。那是一瞬间就发生的事情，而维纳完全没有意识到。维纳看着自己的身体，但同时呢，却拥有了全方位的视角。也就是每一个方向他都看得清清楚楚。他看着躺在那里的自己，却没有意识到自己已经死了。维纳说，我认得那是我，但我感觉不到任何的连接。所以呢，维纳首先是试着搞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，因为呢他不觉得自己已经死了，这是不可能的。维纳的感觉如此的鲜活，像是处于一个极佳的状态，就像青少年时期一样，身体是感觉到无敌的。
将那种感觉放大1000倍，就是维纳当时的感受。Because I'm not dead. No way. I can't be. I'm so alive. 同一时间呢，维纳看到的世界又不太一样，他可以看到事物的所有层次，也就是说呢，所有的物体的周围都充满了小波浪一般的能量，就连他搭乘的巴士的前方有一根金属的扶手也散发出这样的能量。但当维纳看到他身体的时候呢，却几乎没有能量的流动。就在这个时候呢，司机因为交通的问题大骂了一句话，这引起了维纳的注意。他能够透视他的外表，看到他的全貌。从这种视角当中呢，维纳发现这个司机的身体很不好，而且还因此得知了他的一些生活细节。例如说，他有好几个孩子，而且并非同一个老婆生的。他散发出的能量展现了他的生活细节，而车上的其他人也有各自的能量场，脉动而有生气。就在维纳看着这一切的时候呢，有一个灵覆盖了他的意识，将他带离了巴士。维纳说呢，这个灵没有逼迫他，而是一种引导的方式来带着他。接着呢，他进入了一个纯白的境界，在那里呢，没有房间的界限，也没有空间的限制，而是一片最纯洁的白光。引导着他的灵呢，没有揭露身份，所以维纳不知道那个灵到底是什么。不过呢，他感觉像是遇到了一位友善的陌生人。感觉呢很熟悉，仿佛他知道维纳的所有的事情，但维纳却无法知道这个灵是谁。I just can't pinpoint where I know them from. 这个灵散发出美好而且充满爱的能量，维纳呢本能的就信任他了。而这个灵给维纳时间去感受这个境界，让他的能量自然的跟这个境界来融合。维纳觉得呢，他跟这个境界是完全合而为一的。而这里就是维纳的家，而他不想离开这里。I didn't want to ever be anywhere else. 在这个境界当中呢，维纳感受到不同世界的存在，体验了无数的存在面向。这只是其中极小的一部分，是一种完整的思维转换，像是思想带着色彩、感觉、声音，无声的传递给维纳。这个灵呢，告诉维纳说，他是维纳的灵魂伴侣。维纳问了很多他的疑惑，特别是青少年时期他想知道的许多答案，但是呢，有些细节却被点出来了。这个灵向维纳展示了一些尴尬的事，就是维纳年轻的时候偷过的所有的东西。维纳曾经是个小偷，而这个灵把这些细节全部都展现了出来。I was like a little petty thief. 除此之外呢，维纳向他表达，他真的很想要成为一名著名的芭蕾舞者。这个灵呢，用一个意念让维纳看到整个真相。虽然维纳觉得自己渴望成为一个芭蕾舞者，但事实上呢，他并没有付出足够的努力去实现这个梦想。他甚至呢，没有真正的像该努力一样追求它。维纳缺乏那种能量，而这并不是他的人生目标。这个灵呢，把所有的这些信息浓缩在一个意念当中，维纳立刻明白并且接受了。然后呢，维纳看到他服用的那些兴奋剂并不是偶然的决定，而是他应该要走的能量路径。这一切都是命中注定的。维纳看到的世界呢，没有上下左右，没有空间的限制。当他看出去的时候，不仅呢能够看到我们透过望远镜所能观测到的宇宙，还能够看到我们无法观测到的层次跟部分。这种视野令人难以置信。维纳看到一些光球在宇宙中穿行，它们朝着不同的方向来移动，似乎有特定的目的。光球呢会稍微的改变形状，就像在航行中留下一些痕迹一样。维纳看着这些光球，心想说：天哪，他们跟我一样，他们会不会也像我一样感到这么兴奋？这令人太惊叹了。从这里看来呢，我们死后应该是以光球的形态来呈现的。最后呢，维纳被带到一座花园，那里的每一样东西都充满了生命力，各种植物多得难以想象。有些植物呢是维纳从来没有在地球上看过的。维纳呢跟这些植物互动，甚至呢跟一朵花进行了一场美丽的灵性之舞。他们呢就像两位芭蕾舞者，完美的同步共舞。这次的舞蹈充满了爱跟生命力，让维纳体会到一种超越日常生活的存在方式，一种活出爱的方式。维纳的每个动作、每个决定都充满了爱跟意义。
在这个旅程的最后，维纳问了这个灵，他该如何的生活，该如何的变得更好。这个灵回答说：活着，善待他人，享受你所拥有的生命。这是维纳最后一次跟灵进行交流。就在下一秒，他就感觉到穿越了一个新的通道。起初感觉到的非常的空灵，但逐渐变得非常的浓密，像是在穿过泥泞的水。回到自己的身体的感觉非常的沉重，重新感受四肢的存在也很不容易。维纳呢再次听到自己的心跳，但这一次是正常的，不像之前那样让人的恐惧。最初呢心跳是忽快忽慢，而这次他似乎在努力恢复节奏。到了这个时候，他意识到自己的身体确实已经死过一次了。回到这个身体后，维纳感觉到自己像是一个陌生人，就像在操控一个木偶，他拉着线要试着让它动起来。当维纳真正恢复意识并且睁开眼睛的时候呢，一开始他看不见，但视力很快就恢复了，回到了现实。而神奇的是呢，车上的朋友并没有注意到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经历了这一切，维纳像是变了一个人。他后来虽然有上大学，但是1年后就休学了。因为这一次的经历呢，让他看到了更广阔的存在，却让维纳失去了面对现实生活的动力。维纳认为呢，这段经历让他深刻的体会到，人生不是偶然的，也不是随机的。所谓的运气并不存在，一切都是预先安排好的。我们设计了不同的人生的路径，但最终都会通往灵魂的目标。每个灵魂在这个世界上都有需要经历、修复或学习的课题。而爱是这一切的基石，是万物的根本。它可能不总以最美好的形式出现，但它总是以我们能够理解的方式存在。爱是存在的核心，是万物运行的粘着剂。虽然维纳从来没有说过当时这个灵是谁，但从他的经验当中，我们大概可以知道，这就是圣灵的存在，也就是基督教中的三位一体的概念：圣父、圣子、圣灵。今天听了维纳的故事，你有什么想法吗？欢迎留言告诉我。我是林 P， 如果你喜欢听这些有的没有的，这里还有很多的故事哦。我们下次再会，要记得点连结哦。